大家好，欢迎收看3月26号的大台东地方新闻，我是方家伟。为了庆祝112年儿童节，并且表扬模范学童，台东县政府26号举办了台东模范儿童表扬大会，一共有近1000位的国小以及幼儿园推荐的模范儿童获奖。而今年大会是以“看见世界，分享爱”为主题，期盼孩子能够建立自信，挑战自我，并且分享爱和感恩。小妹，这里太多人了吧？为了庆祝112年儿童节，并表扬模范儿童，台东县政府今天举办台东模范儿童表扬大会。活动开场由中西汇演魔幻对决，将传统杂技、武术、武道与现代特技元素结合，让现场儿童、师长、家长看得目不转睛。今年表扬大会以看见世界分享爱为主题，现场邀请到台东市以及卑南乡共计483位模范儿童参加，而全县所有获奖的国小以及幼儿园推荐的模范儿童共计有1000位。善良进取，作业非常的有创意，我要看舞蹈表演，立志当个舞蹈家。台东县政府持续用3+1教育方程式为台东培育未来人才，像是创新教育、推动未来教室、创业社团等，争取设置美学学习教室，推动师生参访、艺文场馆等，为孩子们的学习环境变得更加好。非常非常关心小朋友的生活方式，因此啊，在我们这个台东市，尤其体育场附近建了很多好玩的这个儿童运动公园。那今年暑假的时候，这些运动公园就可以开幕哦，给各位小朋友来使用。我们现在的教育还有很多东西，不只是读书，还包括我们怎么样跟同学之间友好相处，而且我们的品格教育，尤其在台东这地方，我们有大山大海，所以我们的教育处规划了很多的课程，都是让小朋友去接触我们的自然环境。以看见世界分享爱为主题，教育处期盼孩子从不同视野看待世界，建立自信，挑战自我，分享爱与感恩。记者潘哲宇台东市报道。